好，我是静宝。妈妈呢，今天要去学校了，我们也该把棉花糖送回姥姥家了。对，因为过两天静宝也该开学了，然后棉花糖放在家里呢，就没有人照顾了，是不是？棉花糖，想不想走呀？啊？想不想下矿上呢？傻样，走吧。我们今天还要去市里，有一项重要的任务，就是给静宝整牙去。大家看一下静宝的牙。还不好意思呢，比之前整齐多了，是不是？好，走吧。棉花糖，你是不是知道我们要走了呀？没人管你了啊，一上车就黏着静宝。静宝也有点舍不得棉花糖呢，是不是？棉花糖，我们周末了会去看你哦，到放假的时候再把你接上来，在我们家院子里跑得疯美了，一天天的。我们马上就到姥姥家了，来，棉花糖下车了。最不喜欢的就是坐车了，一见下车就疯快地往下跑，还知道在哪儿呢。棉花糖，那我们走了啊，在这乖乖的听话，棉花糖，在这乖乖的听话啊，我们走了，周末我们回来看你啊。好了，静宝先把它绑起来，因为姥姥现在还没有空看它。拜拜，我们要走了，棉花糖。看你那可怜巴巴的小眼神儿。十二吧。还没，走吧，我们赶紧去做个核酸去。马上就挨住了。我们已经做好核酸了，现在去给静宝去修牙去。他这个牙已经一个多月没有家里了，因为口罩的原因，是吧？对，而且还有一个扣掉了。扣掉了。我们现在已经修好牙了，今天是怎么弄的？挂皮筋了。挂皮筋了，牙齿上挂了一个小皮筋，然后这个需要两天换一次，是不是？嗯。然后记得自己换，知道不知道？大家看到没？静宝挂的是这种小皮筋，特别特别的小。做好把那个安全带系上。安全带系上。这两天好好在家复习，知道不知道？然后过两天就过来分班考试了，到时候考好了，妈妈就给你清空购物车，怎么样？好。那走吧，跟爸爸走，拜拜。拜拜。